启明新声，大家来听。大家好，我是秦碧纯，欢迎再次收看《启明新声》节目。最近呢，大家上界关心的议题，除了讲 COVID-19 的疫情以外也搁有就是这个俄乌的战争。但是另外呢，接下来大家爱上关心的是啥物呢？就是水相关的这个议题。讲到这个水因为伫咧进前呢，旧年咱有着讲这台湾50-60年来最严重的干旱迄个时阵面临讲差点无水通好用的状况，所以今年呢，接下来介有的这款的情形，相信咱的观众朋友拢非常的关心。今仔日呢，咱特别邀请到专家嘛是负责咱台南市水方面最重要的一位人物到我们的节目当中。那今麦的来欢迎台南市政府的水利局韩荣华局长，欢迎您。主持人咱的亲朋友大家好我是台南市政府水利局局长韩延华今日非常欢喜来到这甲大家来分享咱台南市咱即马咱水库到咱的落雨的一寡状况那首先呢，要甲大家来报告就是讲咱为这个即马这个土卡的状况来了解是讲即马像咱的即马水库的蓄水量的一个状况。那咱的咱们水库跟乌山头水库平均我们的现在目前的蓄水率大概达到56%左右的一个蓄水量。那包含3个水库。对，就这2座水库联合的大概是56%的一个蓄水量。那再加上咱的南化水库这3座水库，我们总蓄水量大概3.8亿立方公尺这么多那这样子的一个蓄水量来讲呢那大家会觉得这个数字到底是多还是少对啊。他主持人你关心讲今嘛是不是相较于去年我们面临的就是我们50-60年来咱上大一个干旱的一个状况那这边呢，首先也先跟大家咱的市民朋友来报告是讲，那在我们的台南在南部地区我们相较于其他的北部地区来说对，我们有一个叫做风枯水期的这个降雨量这个是跟在北部地区是一个比较不一样的一个状况。是。那一般来讲咱为11月开始到咱隔年的4月这个6个月的时间，这半年期间是我们的枯水期。那从5月到10月是我们的丰水期的一个时间。那在这个枯水期的部分呢当然我们知道这就是说落雨的时间都特别少。降雨的情况特别少。那在我们经过去年的统计去年跟前年，大概我们的一个降雨的状况，像我们1、2月，它的那个降雨量大概只有30毫米以下。2个月降雨时间30毫米。今年还比较多各位在像我们在过年期间，前一阵子都还有滴滴答答能够开的雨声那我们经过统计到我们1、2月底2个月的时间，我们大概降了92毫米的雨量。92毫米。对对观众朋友来讲，92毫米，安尼是算平均起来是算多。算多刚才讲，像去年跟前年都在30毫米以下的降雨大概是我们相较于去年前年来讲是3倍之多。3倍的多。那可是呢，在我们的那个在东北部，我再讲一个数据那像今年的1、2月，在那个宜兰、基隆，它的降雨的状况，它快2个月下了快660毫米。是我们的那个9倍对不对？很多的感觉。对。那所以说，我们现在的这个降雨的一个状况那所以说我们在北部跟南部是有个极大的一个差距。那我们南部呢，在枯水期大概跟我们的丰水期的比较是1:9。丰水期的时候，就是我们的台风豪雨期间，雨下的非常的大。对。到枯水期的时候，雨下的非常少。这个大家可能都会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感受啦所以讲咱的水库要砍水就困难，在枯水期里面。对。所以刚才主持人问说，我们去年我刚才讲的只有下不到30毫米的一个雨量。我记得到我们的去年到5月30号，那整个水库的一个蓄水量那不到7000万立方公尺的一个蓄水量那所以说这个当时的水情是相当的一个严峻。对。那目前呢，我们刚才有提到1、2月的降雨，今年算是雨量算是比较丰沛的期间。那我们这2个月下92毫米之后呢，我们现在这个3座水库的总蓄水量有达到3.8亿那在去年的这个同期间我们水库呢在那个乌山头，大概中武乌山头大概只剩下20%去年它只剩20%。那我们今年在这2座水库还有到达56%。
所以说这样看起来是不是也给我们的市民朋友多一点信心呐？哈，对，没错。所以我们今年的水库的蓄水状况哈，据那个南水局几挂通给哈，那这是5年来里面最多的一次啊。哦，所以今年的状况是甚好的呀，哈。是，相较于过去来讲哈，是一个比较一个充裕的一个降雨的一个状况啊哈。所以说呢，这个水利署呢，他们大概每个月都会召开一个水情的一个检讨会议啊哈。那也会召集了我们的农政单位、我们的各县市相关的县市政府来讨论我们的一个用水的一个情形啊哈。那这个整个水库的供水的话来说哈，目前呢，我们的那个曾文乌山头哈，除了这有供应我们第1期的灌溉，就是灌溉用农业用水，是农业用水之外呢，像南化这个部分也有供应我们的，主要是民生跟工业用水使用。那曾文乌山头的现在可以看到，因为我们目前的整个3座水库的蓄水量有达到3.8亿立方公尺。所以我们在那个今年的1月21号哈，大概我们就启动了我们这一次的第1期的一个那个农业灌溉，农业灌溉。那目前呢，经过那个农水署的一个计划通给我们的农业灌溉用水大概也需要到2.1亿的立方公尺的一个蓄水的一个用水量哈。所以我们的农业用水呢，几乎占了我们约快接近60%到70%的用水。对，占很多我们就是目前有3.8亿立方公尺，然后就要用2.1亿。对，所以说在我们的农业用水上面是占我们在台南市来讲是一个占了非常大比例的一个用水。那当然我们现在在市长就是有提醒我们跟南水局跟那个农水署这边一起来针对农业用水的部分，是不是有没有节约用水的这个部分。那这个在这个地方呢，我们跟农水署大概有讨论。那农水署这个嘉南管理处啦他们也利用他们的一个长水工就是平常的时候，大概他们也会去看这个农田的一个灌溉的一个使用的一个状况。如果可以节约用水的一个情形之下，他们也会把这个水透过咱们的一个管控尽量让这个水做最有效率的一个应用。那他们也有统计目前到2月底他们也统计他们也省水的有1000万吨。那另外一方面呢，也刚好也感谢老天爷天公伯最近弄一寡落雨，所以讲咱的产地农地就比较不会说缺水，因为一般民众会想说，我们如果下雨的话，它没有下在集水区，水库是不是也不会有蓄水的情形？对的。所以说我们要让水库那水口这蓄水量要能增加来说，当然我们的降雨要下在我们的集水区里面，要下在集水区里面，让这些水能进到我们的水库，让我们的水库的蓄水量能增加。那可是呢，刚才我大概提醒就是讲，咱就要北龙型天公伯你落雨，对，所以咱的灌溉用水上面都没用汉你多啊，所以这个部分呢，也可以做一些节约用水的一个情形。那当然呢，市长也跟这边也提醒了，就是说，那是不是要求水利署跟我们的那个农水署这边大家一起来研究，在灌溉用水上面能不能做更有效率的一些管控。刚才有特别提到，那我们的农水署这边呢，也在我们的各灌区里面，他们有目前在尝试着做一些智慧化的一个灌溉管理系统。能让我们的农业回归用水，回归水，能让它各在个农地之间做最有效率的那一个使用，而不是说看到水一定要绑水了，无你用那水来一直绑，因为今嘛伊迄水可能绑水了，咱若无可能够捡起来用的时，就放去大海去啊。所以这些水是有点就无菜，所以这些农业用水的一些的相关的这些调控使用再利用，这目前呢也是我们跟农水署一直在积极的在跟他研商如果能将农业用水能大幅的减少，那减少使用，我想对我们的水库的一个蓄水状况来讲是更有很大的帮助。对，所以农业灌溉用水的这个部分呢，是我们一直在目前也是一个一大努力的一个方向。第二个部分呢，要给大家就是报告就是讲咱的民生跟工业用水。对。那民生跟工业用水的部分，好像刚才听起来农业用水就占了快60%，是6-7成，6-7成那么多那我们民生跟工业用水就是剩下的大概就是30%到40%的部分。那当然我们的民生跟工业用水，它几乎占了快一半
哦，高一半。如果是40%的话，大概就各占20%的一个用水。是。那在去年我们就是在极度缺水的状况，我们一般我们的民生工业用水的一天的使用量，大概一天有大概100万吨。那经过我们的一些的减压供水的一个调控，那当时透过自来水公司的一个统计，最低有快接近到每天有到81万吨，会接近每天有节省到19万吨的一些用水。那在这个节约用水的部分，透过在去年的这个极度缺水的时候，中央灾应变中心有透过我们有指示，就是自来水公司在也水压水压的供应上，也让也水压尽量的有一些减压供水。所以我们在比较偏远地区的民众，就是那个管线末端的民众，可能去年都有感受到，奇怪，不用是你准最用水龙头的时候水落来啊，想用奇怪是不是一段时间水龙头拍开的时，结果有小可无水的情形。对，就是水很小，水量小。是，就有这个状况。那当然就是一个整个水压的一个调控，让我们的那个日常生活用水能长长久久了这是一个在我们的节流操作上面的一个很大的一个作业方式那当然，现在我们谈到这个节流的部分呢，其实也要跟市民朋友谈到，就是说，那在去年的这个节约用水的情形的下那我们在我们的那个污水厂，我们的水质中心，我们大概也提供了这个污水厂的放流水，可以供那个在街道的洗涤啦，防抑制扬尘。我当下让你看到环保局的街车在洗街道的街车有没有？在喷水的。对。那像那些用水的部分呢，他们就会到我们的污水处理厂，我们把我们处理过后的放流水送到那个他们的街车上面，他们来那个洒扫就是说来这样子的来在街道里面呢洒水之后不用去用蓬蓬经过洒水之后，它会抑制扬尘。那大概他们也会用这些水。就是我们的污水处理厂的放流水。那经过我们统计当时我们的7座污水厂大概有提供了16800吨，每天有这样子这么大量的一个用水可以供这些的洒那个街道抑制扬尘够钢堆。有时候工地那个他们的工业用的那个混凝土预拌车啦，砂石车啦，当然进出工地他们要出来是哪需要个塞车嘛，按那最后一堆啦。大概它就是跟我们的污水处理厂的这边来取水，来供这个车辆洗涤之用。那这很多的部分我们都透过这样子的一个的再生水的一些供应上面能让这些原本可能要使用到自来水的部分，用到地下水，可能我们就可以转成我们的这个污水厂的放流水，等等的。我们很多在这个节水的措施上面，我们也做了很大的努力。当然，像机关，我们平常机关有一些的那个喷水池，当中大概也会多做那个什么就是关闭。对啊。那去年在那个我们缺水的一个期间大概我们水利局也在各媒体里面也呼吁我们的市民朋友是不是在这个阶段呢大概就做了一些节水的一个小动作。节水有上面小撇步呢，比如说我们在那个每天洗涤的时候，那在洗澡的过程中间，如果让把那个水这水当下来当捡起来。那比如说那个你的那个处理的花盆一些浇灌，或者是有一些如果比较干净的水，有当下咱的涂骹，我们在清洗地板的时候，来当铁架的水来输用。那有些呢就是把我们所有的生活上面的用水，如果一滴水可以2次使用，当然就可以。一方面是节省自来水的使用，节省你的水费了；二方面，其实在对水资源的运用上面也有很大的帮助。那当然还有一个就是也呼吁市民朋友说，如果我们家里那几挂黑的设备在做更新的时候，可以用节水标章的那个省水器材。是节水标章的省水器材，其实在对我们的这个自来水的使用上面来讲，有很大的一个帮助。这个也是要呼吁市民朋友说，那当然从这些的我们的这个水情状况跟大家分享的部分呢那刚才也有特别提到了，就是从这张图卡里面有提到，就是我们跟过去水情的一些状况来讲，这边也跟市民朋友提到其实目前的一些水量的状况，其实相较于我们去年前年来说其实都有很大的一个这个成长，就是说那所以说当然水库的蓄水量是足够，可是市民朋友还是要大概要养成大概还得节水的好习惯。对，不要想说水够了，然后就拼命的用，那浪费太多还是会有干旱的问题，对不对？是。对。那
哦，这边好，那当然也有，就是市长在过去在去年，然后又在我们比较更缺水的时候呢，也不断的呼吁我们朋友市民朋友这边来养成一些节水的一些习惯。那另外在我要针对开源的部分也跟大家等一下可以来做一个补充啊是。那目前在去年的时候呢，在这样子的一个缺水的一个状态下缺水的一个状态下，那我们有盘整了我们现在的一个那个地下水井大概有19口，那这个19口的一个水量，看看水井那平常来讲，这平常是丰田不抽取的，那这个部分呢，也可以抽取来给我们的那个工业区的厂商用水。因为它的用水上，因为它没有直接经过一些处理，是没有办法做一些直接民生用水了那可是给工业用水上面来讲，这个是没问题的，包含的我们的污水处理厂的放流水回收再利用，一天有16800吨我们未来呢，各位可以看得到，就是我们现在也有提到，就是我们像跟南水局，我们有南化水库，我们现在溢流堰加高。我们能不能增加南化水库的一个蓄水量？这很多市民朋友有在关心讲南化水库迄水常常咱看到伊的水情状况讲落一下雨好像水库满了，很容易就溢流。那些水我们是不是可以把它蓄积起来？很多市民朋友在关心。那我们也跟自来水公司、跟南水局这边、跟水利署有讨论。那他们也在目前有在争取经费，要把南化水库的溢流堰会做加高，把蓄水量有提升。那另外呢，在它的上游呢，是不是也可以筹划它的第二个水库？就我们所谓简称南化2库，这部分水利署也在规划，在将南化水库的蓄水量，因为目前它大概就只有1亿立方公尺的蓄水量，那透过呢这些水库的一个蓄水量的一个提升，对未来我们的整个水库的一个操作上也有很大的帮助。那另外呢，过去我们有评估台南大湖啦还有我们现在的一个海水淡化厂。在将军那个区域，我们现在也有评估海水淡化厂。海水淡化厂呢，未来是有一天有20万吨的一个可以这样子一个产出。那这个产出之后呢，可以并供我们的那个自来水管网。那当然未来也会提供我们的那个高科技厂商用水来使用了那另外，等一下跟大家补充，就是我们台南市水利局呢，现在做的一个再生水，这个再生水是我们这个新兴的一个水资源。这个部分就很重要。好，那局长你有谈到说这个抗旱井的部分嘛那这个井水就之前好像也有听媒体在报道，就是担心说，我们抽取这个很多的井水地下水，会不会影响到我们台南的地层下陷，会有这个问题吗？是的，我想，在去年我们在那个抗旱期间，经济部中央的灾应变中心，经济部这边也同意我们抽了就是开放地下水的取用。对。那这个部分呢，同时我们也启动了就是地下水的一个水位监测。我们有启动地下水水位监测。是的。那因为我们一般来讲，我们抽取的，尤其这19口的抗旱水井，我们会抽取比较深层的地下水。它在深层那个不透水层，会跟我们一般民众使用的抗旱水井它的取水层是不一样的。所以这个部分呢，在透过我们的地下水的水位监测上面来讲，大概就可以避免我们这个地层下陷的问题的发生。刚才主持人有特别提到一个问题，确实过去台南因为养殖的一些问题有超出地下水，我们有地层下陷。那经过水利署呢，跟我们地方政府一起合作，那目前呢，我们这个地层下陷的部分呢，也获得了一个控制，有控制的一个地层下陷的一些问题发生那当然，我们现在也透过不断的一些宣导，那很多民众在抽取地下水的时候，必须也要注意这些问题，当然必须要跟我们水利局这边来提供地下水井的这个水权申请。那我们一起来合作，一起来努力，我们会掌控这些地下水的一个抽取的状况，避免地层下陷问题的发生。所以民众就可以比较不用担心这个问题，不然大家会想说，好，那我今天去抽的那个地下水，会不会影响到说，我到时候地层下陷更糟糕？所以其实就是有在监控。是的，对，是的。那因为这个地层下陷的状况呢，过去在云林嘉义的部分，他们像高铁路段、高铁的沿线的部分，现在在交通部也特别的去做规划监测。因为如果它有发生地层下陷，就是在高铁在快速行驶，对他们的高铁的这个部分是一个在行车上面是个非常大的影响。那当然，我们在台南的部分呢，我们现在目前经过水利署的监测状况，我这边也要跟市民朋友报告是大家可以比较放心。目前我们的地层下陷的状况是有获得到一定的一些控制啦。所以我们讲到这边，听局长这样讲，我
我们就是透过这个开源跟节流，然后今年就是雨下的状况啊，哈，就是也比较好一点，所以其实可能我们就比较不用担心这个旱灾的问题。今年嘛，是。那目前呢，透过水利署哈，他们南水局在做我们的整个水资源的一些调度上面来说，目前到6月底，目前我们是供水是暂时就是无雨的啦哈。那当然我们也会持续，因为这种极端气候的一些问题，常常在我们的枯水期来讲，这常常有可能会发生，就是没有水的一个状况。对，因为这种老天爷下不下雨，说实在的不是我们可以控制的哈。那所以说，我们还是会在从多方的一个去在水资源的调度上面，大家一起来努力啦，包含刚才所讲的节水，包含我们的未来的再生水，还有未来像我们的一个抗旱水井的一些使用上面，那再加上配合未来海淡厂这多元的水资源的供应上面，给台南市我们的各市民朋友，包含我们的工业，包含我们的民生的用水，包含农用水，希望未来是一个无雨的一个状况。对，所以其实水资源要充足，对我们的经济也有很大的影响。因为像我们那些科技厂啊，其实很多会来我们台南设厂，就是认为说，我们台南这个水电的供应很稳。所以其实，在水方面，我们对于这个那些科技大厂的话，供应都是安全的嘛？是的。那我想像像台积电在现在3奈米、5奈米的设厂里面，在环评上面有些他们一些用水需求的部分，那他们也跟我们台南市政府这边来合作。那所谓的他们就透过我们的一个再生水的一个推动，再生水的推动上面可以让他们减少自来水的一个使用，那这个部分呢就可以让他们在用水上面来讲更无虞。那未来的这个再生水的推动，我们常讲老天爷不下雨，可能就少了水。可是我们透过我们的污水处理厂，我们的污水下水道收集了我们的民众的生活污水，到我们的污水处理厂处理完之后，我们再给我们的再生水厂，再做2次的水处理之后，把这个再生水供应我们的高科技厂商，又像台积电、联电、群创等这些厂商用水，这些水是源源不绝的。它相较于自来水的，尤其在抗旱期间的水源的来讲，它这是一股很稳定的一个水源，一个水量。是，所以说这个目前呢，台积电这些厂商用水呢，有关这些再生水的推动上面呢，是中央政府非常重视的。那市长呢，我们黄伟哲市长也跟我们其实也有在提醒到一件事情，就是2030年我们有一个那个低碳的一个整个这个低碳城市的一个绿能的一个发展的部分。那像我们使用再生水，也是属于我们绿能的使用的一环。那所以说呢，这些呢高科技厂商取得我们这再生水，它其实有拿到一个相关的一些凭证，对于未来他们在因的迄个要甲争取国际订单来讲这其实对因来讲是足大的帮助。除了我们的水源的部分会供应的稳定以外，其实在这个整个绿能使用上面，也给他们一个很好的一个标章。是的。对，好，所以呢，局长讲到这个再生水的推动我们可以了解到说，这样子听起来的话，这个再生水真的相当的重要。好，那到底什么是再生水呢？我们现在呢就透过影片让大家好好的来了解，请看 B 下。再生水它依照目前的再生水发展条例来讲，它会有一个一定的水质标准的要求。那以我们今天看的永康厂来讲，主要是我们提供就是工业来使用。那工业来使用，以目前像我们这个厂，它就要求到21项的水质。当时伊要做，阮所在讲落经费遐大。要做起来再生水是，我讲台湾第一做的，我也是足相信。但是问题是讲周边设备，要阮到下手好势。永康再生水未来可以提供1.5万吨的再生水之外，我们在106年的7月份也获行政院核定我们的安平再生水的推动计划。那这个安平再生水推动计划呢，有3.75万吨。那目前由我们水利局，那现在在那个规划跟那个发包施工中。那现在我们预计在明年111年先期，在10月份可以完成初期的1万吨的供水，到113年可以完成全期3.75万吨的一个供水量。那再加上我们的那个仁德水质中心，也未来会供清美公司这边大概有1万吨的一个再生水，所以从那个永康、安平再到仁德这3座污水厂大概可以提供到6.3万吨的一个再生水。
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欢迎收看《市政3分钟》。台湾由于地理环境特殊，河川又短又急，储水不易，经常要面临水情严峻的难题。为了有效利用水资源，台南市政府与中央携手兴建永康、安平、仁德再生水厂，推动污水再生利用，可稳定供水到南科，降低产业与民生用水的竞争，来因应岛内的缺水危机。近期已经完工的永康再生水厂是全台首座可稳定供应高科技产业再生水源的公共民生污水处理厂，同时也是一座兼具环保、景观、生态、休憩及教育功能的水资源环境教育园区。接下来我们来听听韦哲市长怎么说吧。我想来永康再生水厂，一方面来看这个进度，一方面也希望能够在这个现在的严重枯水期，能够提供至少是初级的再生水，能够提供给一般非饮用的民生使用。好，那这点我们是希望说能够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再生水厂。那估计现在在试运转期间，一天能够提供2500吨，好，然后接下来的目标是一天能够8000吨，好，那这个水质的部分现在还在做调控的动作，也就是说，将来如果调得比较好的话，那可以使用一个，甚至可以提供高科技厂，它的一个对水质的要求。那至少现在对于民生非饮用的民生用水，基本上是可以使用。哇，看完 VCR 之后，相信我们观众朋友对的这些再生水有进一步的了解。那这样听起来的话，再生水真的是相当的重要，对不对，局长？是的。刚才有特别提到，我们的再生水呢，它是一个非常稳定的一个水源。通常在我们的那个缺水的时候呢，自来水可能没办法供应的时候，对，但是我们会因为每天的家用，我们会产出污水，送到我们的污水处理厂处理过后，那提供我们的再生水厂来产出我们的再生水。所以这个再生水呢，对一些高科技厂商来说，它是一个很稳定的几个也追完了哈水源。那包含它的水量、水质也会相对的是一个很稳定。那在这里呢，我们非常感谢内政部营建署他们跟在这个再生水的推动上面，给我们台南市政府有很大的经费的一些补助那第一个呢，我这边可以跟大家做一个报告。那我们台南市现在目前推动的一个再生水里面呢，第一座我们是在我们的永康。永康水资源回收中心，那这一座的那个再生水厂呢，它是跟我们的污水厂合并新建的一个污水的一个水质中这个再生水厂。是。那它的这个再生水的部分呢，它的那个的新建呢，我们是委托我们的营建署南区分处这边来代为办这个水质厂的一个水质中心的一个新建。那目前呢，它的现况来讲它先前大概已经有先提供了一个8000吨的一个用水在去年4月份的时候就是虽然它工程未完成，可是我们也透过从我们的再生水厂把这个水送到我们的配水池有些厂商来取用我们的再生水了大概一天可以提供到8000吨。那这个厂呢，我们预计到113年可以提供的1.5万吨的一个全量的一个再生水，所以是它113年它会完全的建好。对，它现在其实这个厂区这个再生污水厂的部分是已经建置完毕了。那再生水厂的部分，它只处理到每天可以供8000吨。那未来在113年，它会将这个再生水厂的模厂的部分，会从8000吨会提升到1.5万吨的一个再生水的这个部分。那它的管线呢，它透过这个9.5公里会送到我们的南科给我们的南科的这个厂区的这个业者来使用。那这个管线的部分，目前大致上也都新建完成，工程的进度也快接近到100%了现在99%，那只剩下最后收尾的一个工作。那另外呢，要跟市民朋友报告，就是我们水利局像目前办理的安平水资源回收中心，那这个厂呢，这个是我们台南市最早建制的一座污水厂。
好，那这个污水厂建制完成之后，因为它水量是最大的哈，每天的处理水量大概有到13万吨之多哈。那我们利用其中的一部分的一个放流水，我们来作为我们的这一个再生水。那整个全期哈，它可以达到3.75万吨的一个再生水量，再生水量。那目前呢，我们在今年的预计在111年的10月份。我们大致上可以来完成第一期的1万吨的供水。好，那现在目前大家可能跟市民朋友说的有点抱歉，就是说我们未来的这一个从我们安平水资中心一直到我们的南科，大概有24公里长，24公里长的这个输配水管线。目前啊，它大概也经过国平路啦，等等，一直到我们的到南科的树谷，也经过树谷园区。到南科，那沿途的施工过程中间，给市民朋友造成我们在行车上面的不便哈，这也拜托请市民朋友多加体谅我们这个工程在推动上面的问题。那在这边呢，我们不管是我们的永康或者是我们的安平水资中心，在我们的输配水管线施工的时候，我们都会尽量要求厂商能把这个交通维持的措施尽量做好，避免影响到市民朋友的一个在道路行驶上面到交通安全的问题啦。那尤其是在交通尖峰期间，比如说上班期间、下班期间，这两段时间，我们都会特别的会请厂商做一些停工，就是让市民朋友在管线施工上面就是停工，让市民朋友有一个好的一个行走的一个道路。那另外要跟市民朋友要报告的就是我们的仁德水资中心这个仁德水资中心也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再生水的一个使用。这个怎么说呢？这个在106年开始大概我们就开始启动了这样子的一个计划。因为一开始这个南科在整个我们的这个水资源的推动上面他们当时在整个环评，尤其台积电上面，他们必须要使用到8.3万吨的再生水，每天吗？每天哇，要使用到8.3万吨的一个再生水。那当时我们就是有盘整到这些我们的再生水量，再生水量。那从我们的安平再生水到我们的永康再生水来讲，这个3.75万吨，这1.5万吨，两个加起来大概5.3万吨。那再加上南科本身台积电它自己也有产出一个2万吨的一个再生水，那加起来有7.3万吨。那后来我们在盘整其他的再生水厂的时候，就会发现到，我们的仁德再生水，仁德水资中心似乎还有这样的余裕量，可是要把我们的仁德水资中心的这个再生水，把它移送到我们的南科，它的这个距离大概会将近到30公里长。那这个对交通动线的问题又更大。对，所以106年那时候我们就跟奇美公司来讨论，我们也找了其他的业者，那看有没有使用再生水这样的一个需求。在我们的那个前局长彭局长的时代，就跟李梦燕那时候代理市长的时候就开始去努力，他们也找了那个奇美公司。就跟他们就讨论说，那有没有可能我们将这个再生水厂供应你们使用？因为这个再生水的这个管线大概只有3公里，很短。那奇美公司说可以啊，可是我们是被迫使用啊，被迫使用这个再生水。对啊，因为正常来讲，我奇美公司我并没有这个用水特别的需求啊。是。那我们后来跟他谈到说，那也跟台积电公司说，我们可不可以用一个水权交换的概念，以水换水的方式来执行这个再生水计划？以水换水。是的。那什么叫做以水换水？就是说，我们把我们的再生水这样子的再生水提供给你们奇美公司。那各位在这里，我要跟我们市民朋友特别报告一件事，就是说，我们的再生水一般我们都会做到客制化。像我们要给台积电这个高科技厂商的用水，我们的水质上面，它的水质上面就特别需要经过处理，尤其跟硼跟尿素，它的限制要求特别低，所以我们一般提供的水质是比自来水的水质还要好。当然我们的水价也相对的比自来水来得高，还要来得高。所以说这个额外的差价的部分呢，以台积电公司来讲，因为我们今年已经客制化处理，把这样的水处理到它公司在制程上面可以直接使用。所以呢，以相对来讲，它也过去来讲，因为他们拿到我们的自来水，它后面还有制程上，它使用上，它还要再经过处理。对，跟我们想象的不一样。想说再生水是会比自来水脏一点，就并不是这样。不是，所以我们的再生水的水质，事实上是比自来水更好，而且直接符合它制程上用的一个需求。
那这个部分呢，尤其我们这2个再生水也，其实我们整个再生水的推动上面，刚才讲有遇到这样的一个问题。那个奇美公司呢，就说，那他要求的水质是比照台积电的。比照台积电，它是在水质上面要一样的这样的一个水质。那所以说这个有一个水质的差价，因为一般我们的自来水价大概11块左右嘛。那我们现在目前呢，经过我们计算，要产出这样子的一个再生水，以在仁德水质中心来讲，它部分大概一度水大概28块，那相较大概还有17块的这个差价，就必须要由谁来负担？台积电公司。那台积电公司也是一个上市的一个公司。那所以说他们在这一个用水做交换的过程中间，那台积电负担的差额，那台积电这个水就可以由他们的自来水去供应。就自来水公司能补足到这个差额给台积电公司使用，这是一个非常特殊的一个以水换水，这个也是我们全台的一个首例啊。对啊，那所以说，这样子的一个用水交换，各位我们的市民朋友其实跟这个要谈换水的过程中间，包含的我们的那个现在可以看得到的这一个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图档，这个图里面的关系，除了我们水利局要跟奇美公司一起来谈这个用水契约，对，另外呢，我们水利局也要跟台积电，也要跟南科管理局一起去来谈它的交换契约的使用，因为这3方之间跟我们水利局都会有一个相关权利跟义务之间的必须要去谈。台积电公司也要在想，我的制作成本有没有可能在降低？那奇美公司呢，也有在想，我未来我如果还有扩充这个再生水的一个使用的时候，这些的我有没有拿到这样的权利？而且呢，各位市民朋友可能应该有听到，水利署过去曾经要推动一个耗水费的征收，就是大量的公益用水的部分，对，水利署本来有一个就是想要征收耗水费，对，那这个部分呢，以奇美公司来讲，他们也有在担心说，这个耗水费这个相关的权益可不可以归属在我的奇美公司身上？所以说相关的很多的权利义务上面，大家都有在斟酌。其实后来从107年、108、109到110，透过在我们在跟营建署多方讨论之下，目前呢这个案子大概已经有告一个，就是已经讨论完成。我们预计在4月份应该是可以公开上网去招标，完成这个整个再生水的这个的一个案子。那这个，所以这也是谈了很久这么多年了。所以说这个再生水的一个推动上面来说各位从刚才的图卡上面可以了解，它不是这么容易的在推动上面。那尤其是包含的我们对未来的水质的要求，尤其我们再生水的水质是全国来讲，相较于其他的5都、6都其他5都，像高雄虽然是最早推动再生水的一个城市，那它呢可是他们是给中钢的冷却用水，他们在水质要求上是没有我们台南这边再生水用的，对，它在制程上的冷却用水没有我们像我们是制程上给晶圆制造用水需求，所以对水质的要求是特别高的。那像在台中跟桃园他们也没有像我们这么对水质需求有到那么高，所以台南市政府跟内政部营建署在推动我们的整个再生水的过程中间这个是每一个在执行过程中间是一个非常对水质的要求是非常的一个精度很高的这一个产业。那所以说呢，在这样的过程中间，水利局也好，跟营建署还有我们的现在的得标厂商，在施工厂商，我们都要能确保这一个再生水的水质不能有遭受质疑，因为我们知道台积电在南科，其实它每天的那个产量的产值其实非常高的对。那所以说，万一因为水质上的不符需求，这对他们的这个压力是非常大的，所以我们都会兢兢业业的在这个水质上的要求上面一起来努力了那这个再生水的一个推动，刚才有特别提到，那它是一个这样子一个都市的一个小水库那这个是一个稳定供水的一个来源。对。那当然，这过程中间呢，有刚才所提到，为了配合给南科来使用，当然也要科技部的协助，那也要水利署一起来做水资源的一个整个调度。那整个再生水的推动呢，我想这个部分市长刚刚有特别期许我们台南市水利局在任何可以去发展推动过程中间，比如说未来我们在那个新市三化安定这个地方，我们未来可能有在推动我们的污水下水道。那在推动过程中间，是不是就把我们的再生水部分也把它怎么样
一起纳入，就是说不只单独的推动污水下水道系统的污水厂而已，包含再生水一起可以把它一并做一支建制的一些规划，就那管线一起建制，是才不会说好像很扰民的感觉，是的，对不对？对，所以说未来的这个整个推动上面，我们不是只有单独的处理我们的生活污水，这再生水的部分，我们一定会并同做一些考量在里面。对，那其实我们台南市这个污水下水道的这个普及，其实也是做得蛮好的，对不对？是的，在市场上来说，特别要求我们台南市水利局在做污水下水道推动，因为这个是城市发展里面一个很重要的一项建设。对，那虽然在地下看不见，但是真的很重要。是的，对不对？那尤其对我们的生活环境的改善各位市民朋友，如果说你们在我们原市区里面，各位有看到做完污水下水道之后，你们的后巷是不是比较干净？尤其我们后巷过去常常我们的家里面的后巷里面那那个灶卡啊不要是不是？我们的巷弄里面都看到我们那条弄堆放一些的杂物啦，对不对？脏脏乱乱的很多的那些的老鼠啦蟑螂很多那透过我们的污水下水道用户接管的完成之后，我会把我们的后巷做了一个很大的绿美化那这些后巷的这些的用户接管，给我们的环境也有很大的一个提升，所以市长也特别要求我们水利局在污水下水道用户接管的这个过程希望我们还是要持续的投入很大的一个心力来办理。虽然它是一个地底下看不到的工程，可是在对我们的生活环境的一个改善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基础工程。那希望我们水利局持续的跟营建署这边争取经费来办理。这边也要跟市民朋友报告，目前呢我们现在来讲，我们目前推动了有7处的污水下水道的一个系统。从那个我们从最北的那个的柳营开始，柳营关田关田如果依照目前来说，在原市区大概就安平了跟关田这2座污水下水道系统是在我们开始最早新建的。再过来就是柳营下水道系统，那包含的我们在安南区，我们最近也在透过在99年我们透过了一个促称的方式，也做了安南，包含我们的仁德包含我们的永康，还有我们的虎尾寮，在东区的虎尾寮污水下水道系统。那目前整个这个7座的污水下水道系统的整个推动过程中间，我们一天大概目前大概用户接管的处理量也达到20万吨之多了对，那这些收集过后的一些生活污水，在我们的污水厂里面经过处理的排放，对我们的一些的河川，我们的排水，它的水质有大幅的一个改善。那这个部分呢，大概我们现在已经投入了大概有241亿元241亿元的这么多的一个经费。那这个部分呢，那黄市长上任这3年多来，大概我们也投入到51亿元了那刚才讲241亿元是在从县市合并前从85年开始，大概陆续推动到目前。那在市长上任后，大概就投入了51亿元，51亿元这么多的那到我们今年到111年1月到今年的1月底，我们整个污水下水道的管网建设的部分大概也建置了98公里之多。那整个大概有接近400公里了。是，整个污水下水道建设。那现在呢，我们的市长上任之后，我们的用户接管率从19%，现在也提升了到24.6%，24.6%之多。是，那用户接管也增加了到4.4万户了这么多的一些的户数，那累计的用户接管户数达到17.5万户。那我想这个很多的污水下水道用户接管的工作，它不是就是说今天的这个1天1个月的一个工作，它是经年累月持续不断的推动。那各位可以知道，尤其在我们台南地区相较于在我们的北部地区，我们台南地区很多的我们很多的透天户，对，透天厝的一个透天厝啦，透天厝的迄个一寡的厝体因为咱的大楼较少。为中北部来讲，它其实通常一个大楼，一个大楼你起伊一个接管，伊的户数可能300户，甚至有的几千户。伊是安尼算的。伊一个厝，伊一厝的迄个污水，伊大楼的迄个户数多，所以它大概一接管，它的户数就可以很大量。就很多啊，咱台南家拢是透天厝较多，尤其是台南是一个古都。对。那很多的咱的污水下水道，你工程你洗缸的洗，有常常我们常常讲，市长说，常常挖一挖就可能挖到古迹。那所以说我们在我们的这个
污水下水道很多工程在推动上面，因为我们的污水下水道是地底下的工程嘛，对，当下你过程中可能就遇到这些问题，所以我们又要跟文史工作者，这就是文史的我们的那个文资处这边一起来讨论，我们为了保护我们的古迹，又要推动工程，所以相较于其他的县市来讲，是有一个比较困难的地方。那所以我们的污水下水道建设是不断的一直怎么样在提升，尤其是这几年下来，从我们的用户接管率，市长我记得108年市长刚上任那一年，大概用户接管率大概有提升到1.5%，到我们去年114年，这个整个已经到达2%之多了哈，2%。那其实在今年我们也朝向这个目标在努力。那我们这个整个用户接管的户数来讲，市长就说这个是把它完成之后，对我们市民朋友的生活环境的改善是非常有很大的注意啦哈。那刚才有特别提到你的家里的环境就是改善了之后，你的那个什么蟑螂啦。就是一些老鼠大概也会减少许多，尤其是我们现在也在呼吁我们市民朋友，就是说我们做家庭的这个污水管接管的过程中间，可能会把家里的化粪池希望一并废除。那家里的化粪池废除掉，你们可以节省了你们的那个什么那个水肥啦，还追补要大概要请来抽的，请下人来抽啦哈，对，就会有这个问题在。那我们也希望在未来施工过程中间，把这个化粪池一并废除掉，那一起来试做。那所以说，这个整个污水下水道的整个推动上面来说，这个我想这个基础工作呢，也希望是我们市民朋友一起来跟我们一起努力，来一起把这个污水下水道工程的推动一起来做努力。对，所以这其实就是一环接一环因为这个污水下水道的工程做好之后，其实带动整个城市就是会越来越进步。然后另外，刚局长也有讲到，就是污水其实就是我们再生水的来源嘛，对不对？那局长你有讲到一点，就是说我们的再生水啊，像提供给台积电的，它其实它那个水质是非常的好。是的。那一般民众会想说，它水质比自来水好的话，那一般如果说我们再生水有可能会用在游泳池啊，或者是说民众用喝的方面，应该是不会吧？对了，其实我们的再生水现在它的水质是比自来水来得好，那但是依照现在来讲我们现在的因为再生水条例，现在我们现在法定的再生水条例来讲，因为它现在是禁止民生用水或者是肌肤接触，对，现在我们的法规上面现在是没办法把再生水用到可以肌肤接触的这个部分的使用，所以呢，现在目前我们就把我们的再生水只给那些工业用水的使用上，这个部分。那当然，以过去新加坡的一个例子新加坡它怎么做用它的再生水？以前嘛，新加坡也再生水一起把也再生水处理了把也水放去到那个啥，到那个水口，也那个它的水库的源头，就是它一个净水厂的一个源头，它就把它的再生水跟它的雨水。跟它所收集的地面水的这些水，它做一个混合之后，又混合一起，混合之后再进到它的净水厂去做使用，是净水厂使用。那当然这样就去除到它的那个什么民众的这个对这再生水的使用上面的疑虑啦，对，我想可能民众可能对这再生水其实在那塞水啊，是不是这个在使用上面有什么疑虑上的问题？对，所以在新加坡它的使用上，它是有把这个再生水，当然它的再生水是跟它的其他的水源一起混合，再可以做到也净水厂净化完之后供我们的民生用水，所以它的水质上面是没有我们南科用水的水质这么好。一起追击博亚河了哈。但是刚才所提到的，因为我们的制程上，我们的晶片制程的需求，它那个部分是在水质上不容许一个小小的颗粒存在。尤其在我们的不管是氨氮像我们的那个浊度，其他的一些处理。我刚才特别提到，它是一个硼跟尿素，这个其他一般我们的自来水的部分还没有定一些特别规范下，我们这个部分都有这特别的要求。所以其实我们再生水是可以用在洗车方面嘛？再生水在洗车上面是没问题，是没有问题，是没问题。可是当然现在的水。因为它水质我们客制化之后，因为它的1度水大概高达了快接近28到30块。它比自来水还贵。比自来水还贵。所以呢，我们的现在是这样子的水质，是不是要用到其他的非工业用水的其他的使用来说这个部分我们其实也在思考的其他的一些问题啦。那当然，未来的极端缺水的一个状态，当我们的水库没有水的时候，有可能未来可能会把我们的再生水
制成完之后，会不会是比照新加坡的方式？把咱的水啊提供咱的净水厂，变成它的一个净水厂的一个来源之后，它再经过净水厂处理过后，提供给我们的民生用水。这未来极端缺水也是一个我们取水的制成的一个方式啊，但是可能直接在使用上来说，可能就不见得会这样做这样的一个处理。那在这个部分可能刚才有特别提到这个，在我们的在永康跟安平再生水的这个制成过程里面，这个我们也跟市民朋友我突然想到一个，可以跟大家做个介绍。是我们的安平那个水质中心现在我们也在建制一个我们的一个环教中心。那这个环教中心在做什么呢？环教中心呢，它里面呢，它有一个我们的污水下水道的机具的展览。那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再生水的介绍，未来完成之后，我们也规划要将我们台南市就是适合的，可能在我们国小可能6年级左右5、6年级这个阶段，我们也会制作一些课程，邀请我们台南市的各那个小学，就5、6年级的小学一起来到我们的水质中心来做这个免费的一些参访。当然，我们的市民朋友都非常欢迎一起来我们会将这些，我们会就是制作这些课程。让市民朋友到我们的水质中心，到我们的这一个环教中心来之后呢，了解我们的整个再生水的一个运用，还有它的制成的过程。人家讲的一滴水两滴用。那这个部分呢，它的制成的过程中间有哪些的困难，还有哪些的包含的未来的这个膜的使用，一些膜厂的一些的这个制造，我想我们也会提供这样的方面的知识给我们的市民朋友。这个真的很重要。其实你会大家爱惜这个水资源真的从这个教育扎根，这是最重要的。对，大家有这个观念以后，才有办法把这个我们节约用水开源节流这方面才能做好。是，所以这个未来这个水质中这个我们的水质中心里面的环教中心这个是可以让大家来期待的啦。是我们的安平水中心里面，这未来是一个我们的一个亮点。对，所以我们其实这样听了局长讲之后，我们对今年就比较安心一点，有信心一点不会想说会不会像之前发生那个又没有水啦这个情况大家其实这水对大家来讲真的是太重要了。好，那我们知道说，其实我们台南的这个水库除了提供给我们台南用，也有给高雄用。我们知道局长之前是在高雄市政府那边上班的，对不对？在那边服务的，所以其实你对高雄也蛮了解的。那我们台南除了自己用以外，也有提供给我们的高雄来使用，对不对？是的，那从这一张图里面各位可以看到这个图卡里面，特别我们看到我们标示的南化水库有没有？这边写一个台南跟高雄。哇！那这个南化水库呢，它的一个蓄水的原理南化水库呢，它是从我们等我们的旗山溪在甲仙堰，它的南水局在甲仙那边有设一个蓝河堰。在甲仙那地方，它有拦水蓄水之后，把平常我们丰沛的一个河川的水，它会它会蓄积到我们的南化水库，蓄到南化。对，从这个地方也可以作为我们南化水库的一个水源的一个来源。那等到我们这个在枯水期的时候呢，没有水的使用的时候呢，我们有一个南化连通管，会将南化水库的水会送到我们的那个在高雄高屏堰那边，它会做它的一个联合调度的使用。它会把水运用到给高雄。那这个，因为我们知道高雄它是没有水库的，那可以它透过这个南化水库的一个蓄水，都做一个水资源的一个调度。当然，我们其实这个整个南化连通管的一个使用上面来说，在高雄有时候在我们平常在丰水期的时候，有时候我们的雨下的比较大，对不对？我们的南化水库可能它有些浊度高，它可能没办法供应我们的市民朋友使用的时候，我们在南水局也会从高雄会调度他们那个处理过后的水，会经过南化连通管到我们的那个南化净水厂来供我们的台南地区的市民朋友使用。所以它是整个一个南化水库，它兼供了台南跟高雄一个共同供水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水库。那这一座水库来讲呢，当然刚才有特别有提到的，就是说为了增加它的一个蓄水量，包含的它的溢流堰加高，包含的南化水库上游是不是可以再增加一个2库，增加第二个水库的一个蓄水量。那目前呢，这个刚刚有提到，这个目前水库的有效蓄水量大概是1亿立方公尺的一个目前的这样的一个蓄水量。那现在来讲，到我们2月
到3月2号为止哈，那现在还有6100万立方公尺的一个蓄水量。我记得在我们去年的5月30号的时候，那时候整个南化水库蓄水量大概只有到800万吨。只剩下800万吨的一个蓄水，那所以说它的现在目前来讲，其实今年到目前为止，它透过目前这几天的一些强降，我们也会在持续的会将甲仙堰那边的水，大概也会在持续的会引水进来，到尽量将我们南化水库的水尽量让它蓄满。这个目前呢，大概我们也跟南水局他们那边有在了解，他们也会尽量将这个南化水库做到最好的一个充分的一个蓄水，然后达到最好的一个操作这个运用。哇！所以今天呢，我们听完局长这样讲哦，真的相信咱的民众吼会安心了不少啦。但是呢，我们要有水呢，当时无水之苦啦吼，所以一定要把这个节约用水，这个我们应该给做好。所以在节目最后，我们也请局长跟我们民众呼吁一下，我们要大家怎么样来合作，让我们不要再有缺水的情形来发生。是的，那从刚才我们所看到的这个水库蓄水量的状况，三座水库呢，目前来讲虽然有3.8亿的一个蓄水量，这个是我们近5年来的一个蓄水最佳的状况。不过我们有水当思无水之苦啦哈，有水但咱来想讲当下无水的时候，咱要哪来处理？对，这个过程中呢，我想咱市民朋友吼，还是讲有当下咱想讲，咱即马有水道头，咱准开的时有水你使用的时，是不是咱个有当下咧想讲，咱水道头是毋当让关较细，水量卖用较大。像我像我昨天啊在洗碗的时候啦，我们回去也是要洗碗啊，对啊，要发现到这个水量当准伤大的时，都会在想是不是再把水怎么样，把咱水道头关较细的，水量较少一点嘛。但是我们就可以将整个这个碗筷就可以让它充分的洗干净。所以说从这些小地方也好，包含的我们的生活用水，刚才所讲的，我们在那个在那洗澡的时候，如果有些的沐浴，像有些市民朋友可能还会有泡澡的习惯，那泡完澡像这些水是不是也可以作为一些怎么样冲洗马桶？冲洗马桶的这个2次使用的这样的一个习惯，那或者是说其他的，你们自己在家里生活大大小小的部分，比如说如果我们家里的一些如果有下雨，像一些雨水，也是可以做一些的怎么样，也可以蓄水下来。那这些水沉淀完之后，干净的水，如果你家里有种一些花花草草的部分呢，这个也可以做一些浇灌，可以做一些灌溉使用，浇灌的使用。那很多的这些生活的点点滴滴爱靠咱市民朋友共同来努力就是欠水、这部分如果大家养成这样的一个习惯的话，我想等到真正的在干旱期间的话，我想我们都大家一起来度过这个缺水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时间。对，没错，局长讲的其实是对，因为其实大家想看卖，旧年咧欠水的时候，大家是安怎做的？其实大家都多少会想我要多少要节约一下。所以其实现在有水了，大家还是用那种方式来做的话，其实就可以把我们这个不要有干旱发生的情况做得最好。好，咱今天呢非常感谢局长到节目当中，再次谢谢局长。好，谢谢，谢谢。那么感谢观众朋友的收看，市民时下这波底下各一段了，咱再会。